恼了之后，很大概率会以就是捡垃圾为生。哇！中年小伙的一天，从太阳落山开始。我刚离开床铺，今天还没吃饭。现在已经快6点钟了，我得立马去街上店铺蹭网传一下视频，因为我流量有限。今天的天空好蓝，已经到了，已经连上那个 WiFi 了。现在开始上传。已经开始了。今天这个视频有2个G。虽然我有一个流量，流量也还是比较多，150个G，但是我日常要用，如果日常和传视频都用流量的话，那我那个150个G 的流量可能只能支撑小半个月。之后就得重新买流量，那个流量费很贵的，所以说我传视频是能蹭就蹭。回行宫。这是我的腿伤，完全结痂了。现在只是拉伸的时候会有点疼，其他时候基本上不疼了。但我对那个跑外卖还是有点心理阴影，所以说我正在网上买那种护膝，那个叫护还是护膝，就是专门保护膝盖和这个小腿的那种容易碰撞的部位。我正在网上找，准备买一套，然后再开始送外卖。当然，这也有可能是我找的借口。我的剩菜有点变味了。我这个是前天晚上炒的，叫干煎鸡翅根，没吃完，一直放到今天。昨天没有吃，就是找朋友蹭的饭，所以说这个干煎鸡翅根已经放了2天了，但热一热应该还是可以吃的。这个饭还有这么多饭，也是前天晚上煮的，应该是没变味儿。这个饭今天把它热一热，继续吃。然后还有昨天晚上不是去找朋友蹭饭吗？这个鸡锅串串。打包回来的，也放了1天了，等会儿热一热也可以吃。所以说今天晚上的晚餐很丰盛。好，现在怎么热？我考虑一下。哦，对，我还有，我差点忘了，这个上前天网友给我拿过来的这个香肠，也得尽快把它搞来吃了。因为它是从冰箱里面拿出来的。今天晚上香肠、火锅串串，然后还有干煎鸡翅根，我去，全是硬菜，3个。好吧，现在把它热一热，就可以吃饭了。应该问题不大，给它戳散，然后加水热一热。这个天气放2天而已，应该不至于坏。我一直说买打火机，一直就把这事儿忘了。我操，不是吧？只有1根呢。我操！就只剩1根了，没了。如果这1根不成功，
我今天晚上我就还得再骑车出去买一个打火机。哎呀，成功了，成功了！现在这个火不能灭，灭了就糟糕。饭马上好了。今天的面包车卖没有啊？没有啊？你去看了没有嘛？看了。看你视频啊，对，我今天我天天在这儿看你视频。谢谢。做的啥子呢？不是米饭，我剩饭全是剩饭剩菜的。你这个冬天还可以，如果夏天的话，这个帐篷里面哪么受得了啊？应该还好。我去年子夏天也是住的帐篷嘛。过年回家走路走了好多天。走了，你要走路，光是走路了是16天，但是中间休息了3天，可能就加起来基本上就20天，跟我最开始的预计其实差别不大。真牛逼！不算啥子，别人那种徒步去西藏那种才是真牛逼。我是专门来偶遇你的。哦，没事找你聊天嘛。啊，应该好了，我闻到糊味儿了。现在把这个剩的，我前天晚上剩的还是比较多，但我时不时拿来当零食啃，所以说可能就只剩几个了。热一热吧。这两天没去送外卖？没有，我这个腿受伤了，然后我看到。对，就有点心理阴影了。不知道是不是借口嘛，反正就是感觉还要做下心理准备。其实我也在厂家那个装饰品拍去刷，不过我是拍去刷的。所以说我找你刷的。我也在拍那个裸拍刷的，一天有几块钱那样子。还可以的，我是搞刷的。我最开始也是几块钱都没有，我最开始就我现在每天1-2块钱吧，每天1-2块钱，每天都是1-2块钱。发了11条视频了。哇，那还可以了。我最开始发了接近100条视频，才达到每个视频几块钱。这个配菜比鸡翅根还多。倒出来，总共就只剩4根了，配料也一起倒进去。现在加点水，香肠给煮。这个锅太小了嘛，居然！这个视频里面看到真的好大一个锅。视频里面看得很大。这就需要把锅盖盖上，等待。这个香肠应该煮的差不多了。好了，我这个香肠应该是好的，煮了大概半个小时左右。没有碗来装这个香肠，只能放在这个锅盖上。哇，这个香肠是很香。把水倒了。昨天晚上跟朋友一起吃的，没吃完我就打包回来了。这个主要是一个火锅粉没吃完，串倒是吃的差不多了。热一下吧，加点水，继续把锅盖盖上。刚刚有一位网友过来看了我，聊了一会儿天。现在他走了，我准备吃饭了。他说他已经吃完饭了。这个是火锅串，香肠尝一根。这就是我今天的晚餐配置。我都在咽口水了。开动，缩到我的小窝棚里面。这饭是有点味道了，还好能接受。我吃一下这个干煎鸡翅根，这个不会坏了吧？昨天我还在吃。这个应该没坏。尝一下这个网友赠送的香肠，应该是他们家自己穿的。我煮的时候就闻着很香。因为我不喜欢吃那种太肥的，我不知道这个香肠肥不肥。如果太肥的话，我估计要吃很久才能吃完。挺好吃的，
可以，好吃的。这是火箭鱿鱼，还好这个没变味儿，就放了1天，应该是没有变质。这样完整的香肠，一口一口的啃下来，感觉非常不错。这个香肠切成片之后，一片一片的吃和直接完整的一根香肠，就用嘴一口一口的啃，完全没有可比性，满足感大大的有。有点爆汁儿，这个香肠。我这种不喜欢吃香肠的，也觉得这个香肠能有8分。我看有网友在问我之后的打算，其实我目前还没有什么很明确的打算。买面包车的话，我估计得耗去很多时间。主要原因是因为我那个拖延症，然后选择困难症，这2个症状一叠加，我估计这个买2手面包车得费一番周章。然后买了面包车之后的打算，我不知道还有没有网友记得我那个挣多少花多少的那个视频。我当时说先把面包车买了之后再继续尝试体验那个挣多少花多少，所以说买了面包车之后，我会用1个月的时间去体验一下挣多少花多少那种爽快感，那种肆无忌惮无所顾忌的那种爽快感。用1个月时间，挣的话就是靠送外卖来挣吧，就送外卖挣了多少就花多少。第2个体验也是我很久以前就提过，有一些网友可能少数网友知道，就是我想试一下，只靠捡那个塑料瓶那些可以回收的物资，然后去卖，看能不能就靠这一项让我在城市里面生存下去，活下去。这算是一个城市生存体验吧。考虑到我的现状，我老了之后很大概率会以就是捡垃圾为生，因为我也没有什么养老保险之类的，所以说我就想提前尝试一下，就尝试1个月吧，就只靠捡垃圾来在这个城市里面生存下去。这就是我买了面包车之后应该会做的2个尝试或者体验。至于再远，我暂时还没有想好。就像我很久以前在一个视频里面说的那样，就我没有能力去攀登人生的巅峰，我就只能在山脚打转，然后多去体验一些不同的生活。这就是我接下来的打算。就很长远的那种规划我是没有的，目前就是走一步看一步吧。好吧，今天晚上就这样吧。